好啊，今天是2023年的4月12号，今天礼拜3，又是一个星期过去了啊！哎呀，这个一天天的不知道忙啥。这几天呢，天气更忙啊！天气呢，现在温度是20度啊，今天最高温度能达到27度，明天最高温度能达到28度，后天29度。但是呢，从周日开始呢，又要降温啊，降到大概15、16度吧，反正就是这样子。最低温度能到7、8度。哎呀，这个天气也是无常啊。还有一个就是从上周日，上个礼拜天6还是礼拜天，你看这个左边的油价啊是3块多少了？3块3毛3了啊，又涨了。从什么时候开始涨呢？从那个周6还是周日，反正不是有一个复活节嘛，是吧？从复活节前后那几天开始啊，我最开始我上礼拜加的油是那个3块1毛5嘛，3块1毛5，紧接着就3块2毛5，然后2毛5之后呢就3块2毛9，然后呢昨天开始变成3块3毛3了，又开始涨了，油价又开始涨了。本来我寻思我这个准备就跟超市说我就不做了，不是不做了，就做兼职了，是吧？做兼职了，我就做大概4、5个小时，大概5个小时吧。结果我一看，我操，这油价又开始涨了，我操，这不敢动了。现在是几点？现在是上午的9点45分啊。我们现在今天去哪儿？去法拉盛啊。中午有个理疗嘛，理疗有8个疗程，一个礼拜按一次，就是那个马萨体推拿。然后呢，推拿那个今天是第几个疗程？第4个、第5个疗程，反正有8个疗程啊，我就做。然后呢，今天也没啥事儿啊，也不办事儿，也不干嘛的，所以时间特别宽裕。所以说我前天就在想，我这去做一趟理疗，感觉划不来呢，我就想呢，这个今天呢，可能下午约了朋友啊，他们家小孩要踢球，哎，我今儿就去那个商场逛一逛，梅西啊，这些卖体育用品的商场，我买一双那个足球鞋，因为我脚上现在这双吧是那个这个鞋好像只是用来那个散步用的或者跑步用的跑步鞋用来踢球的话，就这个鞋面呢，它这个是布的鞋面，很容易就是会把这个鞋给踢坏了。哎呦，它这个车怎么回事啊 ？OK， 然后我买双足球鞋它的鞋面呢比较硬，是吧？可以按句那个话来说就比较耐操一点。哎呀，这个车小车很飒呀，飒。今天呢就是那个，哎呀，然后那个我从侧面了解到就是，哎，我这个超市吧，哎呀，好像说是名声不太好了，反正我也不知道。听到有些员工说，没有什么人来施工，因为现在超市也很缺人嘛。因为他那个超市里面有一半都是老板的亲戚啊，都是这个亲戚那个亲戚。我当时还想了，这么多亲戚，应该这个收入啊、待遇啊方面的，应该是可以的，不错的。但是没想到的就是他们的这个给的钱吧，相对来说比我们来说要少，但整体上它不少，因为它时间长。我表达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像我们干大概7个小时、8个小时，就算8个小时吧，8个小时咱们那个按照税前的算啊，8个小时乘以15啊，15已经是纽约这边最低的时薪了啊。我们大概8个小时也就是120块钱。然后这帮亲戚呢也是他们干12个小时，你懂我意思吧？他们干12个小时，但是他们时薪呢是10块钱，等于说他们那个这个时薪呢比我们少5块钱，但是他时间呢比我们还要多几个小时来着，多4个小时。所以说我们呢就是说，其实每天拿的钱是差不多的，都是120。但是我这个120呢，你扣掉税之后呢，就拿不到120了，最多也就是80、90块钱，是吧？然后他们呢是拿现金，所以说他们呢其实是能攒下钱的。就比如说一个礼拜就这样算吧，一天12块钱，120是吧？然后乘以6等于多少？等于720是吧？720乘以4，差不多就是3000块钱嘛。反正就是说，老板一个月给他3000块钱现金，对吧？但是你要明白，他给现金，他现在我不知道他要不要报税，如果不报税的话还 OK，对吧？3个月差不多就有1万块钱。你像我们一个月报完税之后就2000块钱，是吧？这个3个月也就6000块钱，他们等于说他们比我就是说拿现金的将近1万块钱，我们报税的只有大概5、6千块钱，所以说要多一半的钱。但是呢，你要考虑到这个，哎呀，这叫什么？现在物价你知道吧？你像我们租个房子700、800块钱，600、700块钱，是吧？他们有家有口的人租房子呢，差不多都是在1、2千块钱。所以说这个说实话2、3千块钱的这个工吧，其实是那个做了就有点亏的，你知道吧？做特别是对有家口的人来说啊，做2、3千块钱的工，3、4千块钱的工是有亏的。你哪怕去贷款买辆车，你就去 CT 跑车或者送餐也行，差不多一个月5、6千块钱是有，是吧？你像我就不愿干，我懒是吧？我特别懒是吧？你像那个我昨天看的那个一哥们说，哎呀，复活节那个礼拜那天啊，他送外卖赚了400块钱。然后同一时间我又刷到一个加州的一哥们呢，天天搞那种直播的，天那个送外卖直播的那哥们呢，他说哎呀不行啊，现在以前一天赚个3、400很容易，现在我操赚个200块钱都很勉强了的是吧？这个所以说信息，就是说你看到信息啊，哎呀都是很片面的，我操，一个人说好，一个人说不好，到底哪个信息是可信度比较高呢？不知道。按我自己的理解来说，这个东西完全是看个人看运气，看你的地方有钱一点，可能你就赚多一点啊，赚个3、400块钱，是
是吧？如果地方像长岛这样的地方，你一个月你一天想弄到100块钱都难，你知道吧？你为什么我会去做超市，就这个原因，你知道吧？我做超市，我目前来说的一个礼拜的工资，哎，为什么还要我上高速呢？这什么破导航，我操！哎，我上高速了，我操！前面不出事故了吗？哎呀，那就上吧，哎呀，我怎么着吧？咱们都是听话的好同志了，是吧？在家听那个谁的话，没有，在外面听老板说到老板，我又从那个侧面消息，我又打听了一下，我们那个老板呢，其实很有钱啊，做房地产的，然后呢，在曼哈顿呢，在哪儿啊，都是有房产的，知道吧？都挺有钱的这个，但是呢，他也是第一次涉足这种零售业啊，做超市，他不知道超市的节奏是什么样子的，我给他举个例子吧，就是到目前为止，我都上了一个多月的班了，我为自己在超市买东西的次数都没有一次都没有，我为别人带了2次东西啊，因为搞特价他需要这个，我为别人带2次东西，我自己日常采购我都没有在我自己的超市采购，为什么？哎呀，你说白了，你知道吧？你去超市，你买一个那个洗衣球没有，买洗衣粉没有，你买一个普通的牙膏没有，是吧？嘿，你买啥没有？我操，我到你那儿干嘛呀？就是个别的几样东西稍微便宜一点，其他的东西来说都比大多数的这个超市都要贵那么，当然也不是贵太多，贵那么几毛钱，对吧？就是特别恶心。比如说别人家的都卖这个，比如说8毛9，你们家就卖个9毛9，就是这种差价。你说，但是你说多吧也不多，说少也不少，但是就是给我的那个吸引力不大。然后别家超市，比如说卖苹果4块钱。4个苹果才卖2块钱，我们家超市呢，3个苹果卖2块钱。你说这个是吧？就没有什么吸引力对我。但是我不排除之后会不会在这个超市买东西啊，这个也不好说。但就是说你这个一个老板呢，他没做过这行，就特别麻烦，他特别迷信。哎呀，随便找一个大佬来教一教啊，就以为你的生意会好，那还有这么容易的事儿？零售行业它本身的规律就是薄利多销嘛，对不对？你东西呢周转没有那么快的，都是以1个月、2个月、3个月为周期的，知道吧？你想1、2个星期，你要把这个超市上的货全部给销了，可能吗？不可能。哎，我为什么又往这个走了？这个导航怎么回事？对吧？这不可能嘛，对不对？而且呢，又抠鼻又趁屌的啊！底下的亲戚都在抱怨，他说你看看那个阿米果都可以喝饮料啊，都可以吃这个吃那个，他妈的，这我们中国人，他不好意思说我们亲戚，他说我们中国人，妈的水都不让喝，我操！哎，就是说本来超市是这样的，你想，比如说你想喝瓶饮料、喝瓶水啊，对员工来说这是家常便饭嘛，对吧？这个应该是不能赚钱的，对吧？现在就是说，哎，我是不是走错路了？没走错路吧？没走错路，他妈的，怎么往那边走了？奇怪，哎呀，对不对？本来说是吧？你比如说你如果是有这个熟食区的话，你中午应该管员工一顿饭的，是吧？比如说你平常的你员工渴了呀，就是说有一些这个水呀、饮料啊，这个是可以给员工喝的，是吧？你知道现在什么呢？现在就是有一些快过期的，还有他妈的4天5天过期的，什么奶呀、果汁啊，这些都没有人喝的东西呢。为什么呢？哎，添加剂糖太多了啊！你随便你喝一口奶，那太甜了；是喝果汁太甜了，都没人喝。你说，哎呀，这个是给员工的，是免费的啊，还有谁喝呀？没人喝，你知道吧？哎呀，员工也不是笨蛋，你知道吧？你拿这个快过期的谁去喝呀？是吧？哎，就是特别抠鼻，你知道吧？哎，就拿我自己举个例子吧。我前几天停在人家门口，又被人家赶了，为什么呢？他说他当然不，他当然说，他找个理由就是说我门口啊有车进出，如果是把你的车剐了蹭了，到时候就不好说了。他表达是这么个表达，他意思就是说你别在这停了，知道吧？你说我这个员工超市，我一个员工，妈的找车位都找不着，他就不让我停里面，我操，你特蛋吧？我问了一下别的员工都不管不顾了，就停里面了。我不想停了，知道吗？我不想停，我觉得这个老板太抠逼了，他不会做人。你妈的15块钱1个小时的，你还要这个人做多少啊？对不对？你还要这个人还要管，还要去搬蔬菜，还要搬这些冷鲜，又逼你请人啊，对不对？他真他妈操蛋了！哎呀，就是这个太抠逼了。哎呀，这他妈的这个车怎么行啊？都往左边一路挤，我操！右边车打开嘛，傻逼车一大堆，我操！哎呀，没办法。最近几天呢，老板不在，你知道吧？我听说是病了，但是不知道。哎呀，我们的老板非常有个性的，他有一个老婆，是吧？他们叫老板娘。老板娘她不管这个他的这个事业这块，他就来买东西，是吧？买东西吧，你知道，但是这个老板身上啊，这啥那个喷香水啊，我操！我从来没看见过一个中年油腻男喷他妈一身的香水。哎呦，只要他一来超市，我一进超市这个门，我就闻到这个香水味，我就知道老板来了。这他妈是他妈牛逼，我操！哎呀，我一个大男人，我一个大中年油腻男，喷那么多香水干什么？我操！他老婆都不喷香水，他喷香水，哎呀！这要不说这个人呐，必有异常之处才能发财呢。你像咱们这帮的这个咱们身上虽然每天都洗澡啊，洗得干干净净的，人家一闻，一股穷酸味儿。你看这些有钱的老板，知道吧？他你还没有进门呢，就闻到一股这种味道啊，有钱的香水味，是吧？哎，这鸡巴操蛋，我操！今天没啥事儿啊，今天就是
买一点东西。今天我现在都22度了，哎，又涨了2度，太热了，我要开窗子了，我开窗子了。那么我待会儿再讲2分钟，还有10分钟到哪？我讲2分钟我就不聊了，我要去逛超市了。本来是安排到7月份逛超市的，啊，这差地车的，哦，他是要转弯。噔噔滴滴噔，噔噔滴噔，噔噔噔滴滴噔，噔噔噔滴噔，噔滴滴噔噔噔噔滴噔，噔噔噔滴噔，噔噔噔滴噔，解开我，这是北方大道啊，北方大道，哎，一来北方大道我就想起了。我乱唱的，我也不知道自己唱什么歌。哎呀，最近在练一首赵雷的这个《我记得》，但是呢，咱们这个音乐啊没啥天赋，知道吧？唱歌总是跑调，但是呢又他妈好这一口，他老是会唱，没事会哼一哼。哎呀，所以呢最近都在练这首歌，看什么时候能练会啊？叫什么呢？叫《我记得》。记得怎么的？大我尼罗河什么？我带着尼罗河行李，带着比身体更重的行李，穿到这个尼罗河，穿过的尼罗河，反正词儿也记不住啊，调也记不住，反正就是，哎呀，噔，要不说这个天赋啊，天分呢，是吧？这个只有1/10的人能够挖掘出自己的天赋，大部分人80%-90%的人，你知道吧，都不知道自己的，都没有什么特别擅长的天赋，就是说有没有天赋可能有，但是呢你要挖掘出来呢特别费劲。人家说，这个天赋呢越早发现越好。比如说你从小，对吧？从小就发现你有哪方面擅长的事情，特别那个，别人可能练个几万遍，你可能练个几十遍就能够掌握得非常熟练。所以说你这个天赋就很好。但是呢，还有一些人呢，就是说大部分普通人呢，他平均呢每一项技能呢都要练这个10几万遍，对吧？几十万遍、上百万遍，他妈这一辈子的时间都给他了，都不够。所以说就挖掘不出来，知道吧？特别麻烦。很简单的就是咱们就是玩一个游戏啊，或者是咱们玩一个什么那个什么的，就比如说咱们练一个什么练一个什么，就是比如说练一个什么技术吧，是吧？有的人呢练个10来遍或者是100来遍，人家就已经掌握得很好了啊，甚至你练个几百遍已经成了一个大师级的人物了。但是90%多的人呢，他练了上万遍都不一定能入门，你知道吗？他练了几百万遍，有可能呢才刚刚入门。但是几百万遍呢？你想看人这一辈子能有多少啊？是吧？3万天，咱们就算1万天，是吧？咱们算1万天，一天练100遍、100万遍，这一辈子就没了，你还要不要干别的啊？对不对？这就是这样子的，对吧？哎，咱们为什么不往这边走呢？这导航怎么回事？今天吃粑粑了？哎呀，这不来了个3福了，4福这个不好停车呀。行了，我不聊了，就到这儿吧。我们待会儿回去的路上再聊一聊，好吧？拜。我操！